们打仗呢？十六世纪时，波斯人靠着骑马打仗，军人会穿着有跟的鞋子来提升射箭的命中率。后来高跟鞋传进欧洲，变成权贵的象征，像是国王路易十四喜欢红色高跟鞋，并且下令，只有王公贵族才可以穿哦。当时女性会为了增加男子气概而穿上高跟鞋。随着时间过去啊，高跟鞋从本来的阳刚变得女性化了，男性就渐渐的不穿高跟鞋了。而高跟鞋对于现代女性来说，除了让她们自己感到有自信外，有些女性也会为了吸引异性而穿上它们。至于为什么现在高跟鞋会跟性感画上等号呢？也许和法国的情色明信片的 model 们有关。model 们不管搭什么衣服，不变的永远是脚上的高跟鞋。高跟鞋除了让人比例更好、腿更修长外，也改变了你的仪态。高跟鞋的后跟抬起，使身体重心改变，膝盖会向后移，骨盆往前倾，让你看起来前凸后翘。但代价是增加了膝关节、脚踝和腰椎的负担，甚至连带影响到了脖子。走路的重心落在了前脚掌，长期下来会产生硬块，也就是指骨神经瘤。严重的话会让你一走路就像被电到一样。穿着高跟鞋走路，过度摩擦也会使脚长茧、起水泡，甚至皮肤表皮过度增生、长鸡眼。不止这样，高跟鞋的楦头狭小，为了挤进鞋内，长期挤压可能会导致脚趾畸形，像是大拇指外翻，而连带压缩到了第二趾的空间，导致锤状趾或者是小趾内翻。长期穿高跟鞋会对健康造成不可逆的伤害。哼，这些姐都知道啊。但这不就是漂亮的代价吗？人到底可以驾驭多高的鞋子呢？位在英国的物理学家也有一样的疑问。他参考三角形商高定理写了一个公式：高度等于鞋子尺寸乘以三除以八，再加上十二，并乘上社会因素。那社会因素是什么呢？社会因素详细的定义是：穿上高跟鞋可以吸引别人目光的几率啊，穿高跟鞋的年资啊，鞋子的价格啊，鞋子的高度符不符时下美感，或是当时有没有喝醉。这个数值呢，会落在一跟零之间。举例来说吧，穿五号鞋的女性可以驾驭大约14公分的鞋。没办法，安全又时尚吗？有啊，就是少穿啊，少穿啊，再少穿。最安全的方式就是，不要选鞋跟过细的鞋子，高度也要把握在3公分以内。穿完高跟鞋的舒缓运动也很重要哦。脱下鞋子后，可以做脚掌张开、再抓紧的复健运动。光滑的脚皮，健康的脚丫，姐妹们，让我们展现最真实的自信吧。